好，那我们接下来要来讲微分的概念，而且是用很数学的方式来讲啊，所以这是正课了啊。所以各位，如果刚刚的东西你觉得哎我都会了啊，那在这里就请你要小心一点点。好，那刚刚看到函数对不对？函数的线啊，这种线长这个样子的通常是连续函数，如果是中间会断掉的，像刚刚的那个 round 啊 ，see or flow 啊，那种就是不连续函数。OK， 那在某些点上不连续啊，但是在其他点上是连续的。而连续就是这样，连在一起的这种连续啊，这是用比较口语的讲法啊。那对这种连续函数而言呢，我们可以看到 ，OK， 如果我今天呢，取它的切线。切线就是跟它只有交在一点的啊，那种叫切线啊。那取它的切线啊，取这个切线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哦、这个切线呢有个斜率。那如果我在这个切线的这一个上面呢，我取一个小步的值叫 delta s 啊 ，delta s 的 delta s ds 啊，小步的值。那你把这一个函数对上去的时候，其实如果对到这个曲线上面，你会发现它跟这个切线有 一小段的落差，对不对、啊、这一小段的落差就是一个是大 delta s， 一个是小的 ds。OK， 那这两个落差，当你把这个 delta s 呢弄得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啊、小到比如说本来是一嘛，它变成 0.1， 再更小变 0.01， 再更小变 0.001 的时候。那它是不是越来越接近？越来越接近，那就变切线，对不对？它就不会再有这个落差，基本上落差会变得很小很小，基本上就当很小的时候就可以忽略不计啊。所以，微分的概念就是，我今天如果把这个 delta s 取得很小，那它原本的割线就变成切线，啊，就割线就变成切线，而它的 delta s 除以 delta y、啊、基本上就变成用无限小的概念来取代，就 ds 除以 dy，ds 分之 dy、啊、那就可以写成 ds 分之 dy、啊、事实上，它的意思就是 delta s 分之 dy。但是问题是，当它很小的时候呢、啊，很小的时候我们就写成 ds 分之 dy、啊、很小的时候、啊、那。这种越来越小直到无穷小的概念，我们可以用这一个符号来代表 limit delta s 趋近于零、啊、就代表那个 delta s 越来越小，小到无穷小。好，那这时候呢，我定义、啊、这个 ds 分之 dfs 的定义就是 limit delta s 趋近于零 fs 加 delta s 减掉 fs除以 delta s， 这是什么意思呢 ？fs 加 delta s 减 fs 除以 delta s， 再看一次上面的图 ，fs 加 delta s 不就这点吗 ？OK， 好，然后呢，减掉 fs 加 delta s 是这一点的 y 值啊，这一点的 y 值，然后减掉这个 s 的 y 值啊 ，s 这一点的 y 值，那也就是这个高度啊，这两个。然后呢，除以 delta s， 除以这个 delta s， 而且当它很小的时候，当 delta s 很小的时候的那一个值，其实就是切线的斜率啊、哦。以这个例子，这个公式其实就是在算切线的斜率啊、哦。那所以我们把这样一个比较长的、比较难写的定义啊、哦，写成比较短的、比较好写的符号。这种就称为定义、啊、定义。那数学上面我们常常会把一个比较长比较难写的东西，然后如果它很有用，我们就把它写成一个比较短的形式、啊、那这个就是定义。所以定义不用证明，因为就是说我就定义这个东西是这样、啊、所以它不用证明的、啊、那什么东西才要证明呢？定理才是要证明的。比如说、啊、我从这个定义出发，那我可以推出什么样子的法则，那个法则就称为定理、哦、那个就要证明的、哦、OK， 所以
现在我们已经定义了 ds 分之 dfs 这个符号，其实它有别的写法，这个 ds 分之 dfs 是莱布尼兹提出来的写法啊，莱布尼兹写法，那也有像牛顿的写法 f prime of s 哦， f prime of s 不见得是牛顿的，反正其他人的写法哦，其他人的写法，或者是我把 fs 称为 y， 然后写 ds 分之 dy。因为 y 就是 fs 嘛，所以写 ds 分之 dy 其实就是 ds 分之 dfs 是一样。OK， 那有在后面很多变数的时候，我们会采用这种形式。因为 y 等于 fs 1 s 2 s 3 s 4的时候，我们就会越来越偏向于采用这种形式。好，那但是在单变数的时候，我们往往会这样写。在很多变数的时候，我们才会考虑引入像 y 这样子的写法。那这些概念都是针对一个点的 s 而言，所以如果只要带入 s 的值，我们就可以算出它的微分值。例如说，我们把3这个值带上去，那就会算出 f prime 3。这个3就是在3这一点切线的斜率。那这个切线的斜率我们就称为导数。导数啊，导数是一个数字而已哦，单一个数字哦。所以它是 f prime 3是单一个数字，那对 f prime x 就是说 x 我不固定，这种称为导函数。导数是一个数字，导函数是个函数，所以不太一样，对。所以当我们说导数跟导函数的时候，请各位区分清楚这两件事情。导数是那个点上面的斜率，就是那个数字，导函数是整个函整个 f 取微分之后会形成另外一个函数，那个函数就称为导函数。好，所以换句话说呢， f prime of s 在 a 点的值 f prime of a 就是它的切线斜率，那称为导数。那 f prime of s 这个函数就称为函数 fs 的微分式或者是导函数。 OK， 你说微分式也可以，说导函数也可以。那微分这个概念在微积分里面就占了一半了嘛，所以它真的很重要，所以再看一次。有时候我们会觉得，那这个 s 如果我如果讲 x 好像是个变数，那所以我会写 s0， 写 s0 代表说它是某个点，那 s0 加 delta s 就是那个点再加一点点。 OK， 那这个定义基本上是一样的，只是把 s 改成 s0啊，写 S0 的目的通常都是说定下来，定下来。好，那这边有更多的切线的例子，像这一个函数在这一点上的切线是绿色这条，对，这一个函数在这一点上的切线是红色这条，这个蓝色的函数在这一点上的切线是 黑色的这一条。 OK， 那我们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函数 fs 在 f prime of s 的每一点上都有切线，只要它是连续的可为的函数都会有切线。那什么叫连续可为？这个我们等一下才会去谈到，因为这是比较严格的数学。那所以每一点上都有切线，那如果你把这些切线的斜率通通都收集起来，那又变成另外一个函数。所以所谓的导函数其实是有动态概念的，在维基百科这边，有个图，我们给各位看一下。好，各位可以看到这一个正在移动，对不对 ？OK， 如果斜率是负的，它要变红色啊；斜率是正的呢，它要变绿色。斜率是平的就黑色。 OK， 那可以看到每一点的斜率是不是都不太一样。 OK， 那把这些斜率 合起来变成一个函数，就是导函数。 OK， 这样应该用看的会比较清楚。好，那这样就回到我们的课本里面，就是你每一点都可以取导数，那把这些每一点的导数都收集起来，形成的那个函数就称为导函数。好，所以接下来呢，
刚刚的微分的概念其实已经很，感觉已经很清楚了，但是在数学上我们会觉得这样还不够严格，因为有很多奇奇怪怪的特性，你必须要把它排除，那些特性是会造成问题的。那所以我们这里必须要讲一个概念叫做极限。极限，那函数的极限是什么啊？这个极限啊，那极限是整个微积分里面的一个核心概念啊。那这个概念不是很容易懂，所以我们稍微要讲一下啊。那它在数学上的概念有明确的定义，但是在生活上的概念，你会对极限会觉得很怪。生活上面的极限的概念呢，在哲学里面常常探讨到，但是这些哲学家呢，最后导出来都是一些似是而非的东西，这种东西称为鬼论，那你学过微积分之后，你就知道怎么去破除鬼论。所以今天我们要出这四题，第一题就是，请你解释一下这句话对不对？为什么？第二题，请你解释一下这个。惠施的这句话对不对？就是庄子天下篇的这一句对不对呢？你觉得从微积分的观点它对不对呢？那惠施的这句话从微积分的观点对不对呢？再来，西洋哲学史也有类似的鬼论，最常见的就是芝诺悖论。芝诺悖论的第一个里面一个重要的悖论，他是说阿基里斯永远追不上乌龟啊。阿基里斯是谁啊？对，脚踝。后来就是他小时候不是被他妈妈抓起来，然后进到那个圣水里面，圣水就是神圣的水啦，不是剩下的水啊，神圣的水里面，结果全身都进到了，只有脚踝没进到。那阿基里斯长大之后，就变成希腊神话里面一个超级无敌战士，对不对？《木马屠城记》里面就有阿基里斯这个角色啊。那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勇猛的战士，跑得超级快。那但是呢，芝诺悖论就说他永远追不上一只乌龟。为什么呢？他的推论是这样的，我们来看一下。他说，动得最慢的物体就是乌龟嘛，不会被动得最快的物体追上就是阿基里斯嘛，因为追赶者在追赶的时候，他是不是要一个在前面，一个在后面？我这样要追赶，那当我追赶他的时候呢，我是不是要先追赶到他原本在的这个点？但是当我追赶到他原本在的这个点，他是不是已经又往前一点点了？对吧？因为时间过去了嘛。然后呢，当我又追赶到它原本存在的这个点，它是不是又已经往前一点点？所以听起来有没有道理？它总是追不上，因为你每次追赶到了那个点之后，它又往前一点点嘛。那你是不是永远追不上呢？不对，它一开始是爬在乌龟的后面。不是我的。你怎么样破除那个？就是说，他现在在这里，乌龟在这里，阿基里斯在这里。当他到了这里的时候，他已经又往前一点点了。他又到了这里，他已经又往前一点点了。那这个循环无限次可以继续下去。那这个无限次是不是代表无限的时间才能到呢？这才是问题。如果这个无限次就代表无限的时间才能到，那阿基里斯确实永远都追不上乌龟，但是这个无限次，如果它是在有限的时间就可以到，那在某一个时间之后，它会追上乌龟。那所以它这里有一个概念，就是无限小的时间，无限的小的时间才是破除这一个阿基里斯追不上乌龟的鬼论的关键。你有没有办法用数学写出来阿基里斯可以追上乌龟？怎么写？请用微积分的方式写出来阿基里斯什么时候会追上乌龟，好吧？
那我们可以直接给它一个坐标点，比如说阿基里斯的速度是10好了，乌龟的速度是1。好，那乌龟现在在1的这一点，阿基里斯在0的这一点，好，两个都朝正轴走，阿基里斯什么时候会追上乌龟？请你用仔细的算法算，精确的点在哪里，它会追上乌龟？啊，你可以想一想啊，你可以想一想啊。好，但是这没那么容易算了哦，这里牵涉到了一些比较复杂的数学啊。那如果你微积分很清楚，你应该可以算得出那个点。OK， 微积分很清楚的时候。但我们暂时还不考个位数学，我们考个位说为什么这个鬼论是错？为什么他这个鬼论怪怪的？怪在哪里？我们先考个位这一点就好。但是好像又很有道理。因为你刚刚说的是，就是他动，他动，对，他实际上是两个都在动。不是不是。我刚刚说的不是他动完再动，而是说以时间的观点，当他赶到这里的时候，他已经往前动了一点点，他又赶到这里的时候，他又往前动了一点点，这是事实，对不对？那是不是代表这样他就永远追不上？对，对，为什么呢？他的论点哪里有问题？他的论点哪里有问题？你要怎么样子解释说他的论点是错的？没有那么容易解释哦，你要去突破他的论点哪里有问题，而不是用直觉的自然的想法说 OK， 反正他就是会追上，我就认为他会追上啊，不用讲啊，反正他又会追上啊，那就不是一个哲学的辩论方式，对，哦，那拳头大就追上 ，OK， 那不是哲学的方式，哦，那是战争的方式。但是论理，你怎么样破除他的论点？相对论不用用到那么复杂，这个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数学哦，不用到相对论那么复杂啊。哦，所以相对运动，可是相对运动为什么它可以追得上？为什么？请说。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因为乌龟怎么样？乌龟可以当成不动，不对啊，乌龟有在动啊，虽然它动很慢，但是它还在动啊。对，比如说它的平均速度是 0.1 好，那阿基里斯的平均速度是10，它还是有在动啊，它是 0.1 啊，对不对？把乌龟当成没有在动，然后把阿基里斯的速度从10，然后再减到 0.1 啊，一个人就变成了。对。9.9，再过几个秒就知道八位之间距离。对，你可以直觉讲说 ，OK， 我如果用纯粹距离的概念来看，啊，那阿基里斯因为它的速度是10，所以呢，它一秒钟就走了10公尺，那它只落后乌龟1公尺。对不对？所以我只要在大约 0.1 秒的时候我就赶上它了，但是乌龟又往前一点点，那就是 0.1111 哦，或许这样子你会说在这个时间点我就赶上它了，对不对？那问题在哪里？它的论述到底出了什么问题？仔细想一下，哦，你不要就是说反正你就是错的，你永远是错的，那就没有意义了啊，这不是哲学论述。啊，论述的漏洞在哪里？这句是他的结论哦，这句不是他的推论。他的推论在哪里？因为追赶者首先应该到达被追者的出发之点，此时被追者已经往前走了一段距离。这个才是他的推论，所以他的结论是：因此被追者永远在追赶者的前面。
这才是他的结论。对，但是什么时候它会变成乌龟锥阿基里斯？就是照理讲，他讲的很有道理啊。他讲的说，乌龟在阿基里斯的前面，对不对？然后呢，当你阿基里斯已经到了乌龟那里，乌龟又往前了一点点，阿基里斯又补上那个差距之后，乌龟又已经往前了一点点。对，重点就是那个一点点会越来越小，这个越来越小的一点点总和会是多少？对不对？总和不会是无限，如果总和是无限，它的论述就是对的。这个越来越小的一点点总和不会是无限，就是你刚刚讲的 0.1111 那个，因为这个越来越小的一点点加起来最后它是有极限的。 OK， 好，这样各位了解它的问题在哪。这句话就是说，它认为说这个每次赶上去的时间是固定啊，他认为每次你都要追赶到那个的时间是固定，而且不会收敛的，不会收敛，这牵涉到这个极限的概念。但事实上它是有极限的，这个每次追赶一点点的时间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那这个越来越小的数列会收敛，好吧？越来越小的数列它就会收敛嘛，因为它的总和，所以它最后的那个 delta 是越来越小的，它会收敛。那既然它会收敛，在某一个收敛点之后它就赶过了。但是它之所以设的陷阱的地方是说，这个陷阱是认为我每次赶上去都要一小段时间，而且这些所有小段时间加起来是无穷大。如果所有小段时间加起来是无穷大，那它确实是对的。但是不是所有小段时间加起来不是无穷大，这是这个诡论之所以诡异的地方。听懂我在说什么吗？这是各位的第三题作业，懂了？好，很好。那其实很容易被这个搞混了，因为他说这种诡论真的很有道理。再来，再问你第四题哦，第四题作业，一支射出去的箭是动还是不动的？哦，芝诺问他的学生，然后他的学生说：“废话，当然是动的啊。”但是呢，芝诺又说：“确实是这样，在每个人眼里它都是动的。可是这支箭在一个瞬间，一个瞬间有它的位置吗？有的，哦，当然瞬间是有位置嘛，哦，在这一个瞬间它占据的空间和它的体积是一样的吗？当然是一样，它又不会膨胀，对不对？所以那个瞬间占据的体积当然是一样的啊。然后他说，有确定的位置又占据着和自身一样大小的空间，那在这一个瞬间里面这支箭到底是动的还是不动？照理讲就不动，因为就像一个鸟在上面飞，或 一支箭在飞的时候，我用照相机把它照下来，对不对？那它到底是动还是不动？只要我照相机够快，那它就是不动的，对，好，它是不动的。好，那这个很多的不动加起来为什么会动呢？是啊，可是既然很多个不动加起来应该是不动，动能一定要用到动能来解释吗？我的意思是说，你现在把物理学引进来 ，OK？ 那你物理学又表示什么？物理学的基础何在？物理学有什么样的基础吗？你只是用你个人的经验在讲这件事，对不对？说我的经验它会动，但除了经验以外，你有办法用证明的方式证明它真的会动吗？这里。当你去仔细去想他的诡论的时候，你就会落入那个陷阱。一旦你落入那个陷阱，你就会发现说，诶，他讲的很有道理，对不对？因为既然他每一个瞬间都是不动的，那为什么总和起来就会动呢？
那个秒，对，啊，那个秒吗？你的意思，所谓的那个秒是指什么？很小很小很小的一段时间，那就不是，那就不是瞬间啊。我的意思是说，好，那很小很小很小的一段时间，我们现在所谓的瞬间到底是什么意思？对，当它是零的时候，那当它是零的时候不动，那很多个零加起来当然是不动啊，对啊，有道理吗？当它是零的时候不动，那很多个零加起来还是不动吧？好，我再问一个问题啊，100万个零加起来是多少？还是零？对，那这里就有问题了，100万个零加起来是零，那一到底是怎么出现？OK， 所以你要加多少个零才会变成一呢？加不到，根本就加不到。OK， 数学上根本就加不到，对不对？多少个零加起来都不可能变成一。但是如果你的瞬间是零，它怎么可能变成一呢？差不多，你这样解释好像有一点在破解它，说看上去是不动，实际上是有动，只是因为对，哎，瞬间当然不会动了，对，对，这个瞬间现在问题就在于瞬间是什么意思，对不对？瞬间是一个很诡异的事情，瞬间是什么意思？趋近于零，对吧？所谓的瞬间其实是趋近于零，是不是微积分的极限概念？瞬间不就是趋近于零的呢？但是它又不是零哦。如果你说它是零的话，就完蛋了，对不对？它虽然趋近于零，但是它不是零。啊，所以这样大概知道怎么破解它了吗？回去请你写出来哦，你要用自己的话讲出来。OK。了解了，好，所以出今天的第二题作业应该是四题哦。好，今天的第二题作业有四小题。你不一定要用数学，但是你如果已经会微积分，你就用微积分讲；如果你不会微积分，那你就用口语讲。去破解它，了解吧？哦，因为我们还没教啊，啊，抱歉了，现在好像网路怪怪的啊。一样交到社团里面。啊，网路断线了，好。如果没有 Facebook 的账号，申请一个。哦，我们的网路断线了，真的没办法，所以我会出这一题，我回去会把它补在社团上哦。那请你回去就做这四题习题啊，解释一下哈。你先把他们加为好友，他们再把你加进社团就好啊。哦，那你就先申请一个，然后再把他们加为好友，然后再让他们把你加进去就好。OK， 好，这样清楚了哈。好 ，OK， 所以这个悖论就是各位的第二题的四小题习题哦，所以请你回去想想看。我们剩下没有几分钟了啊，所以刚刚的那一种悖论，其实那些哲学家是用哲学的方式出发去想，最后他会想出一些很奇怪的东西来把自己困住。OK， 哲学往往
会有这个特性，但是这个把自己困住的特性，其实有时候还蛮有趣的。那这是哲学家其实有价值的地方，但是他们的思考逻辑跟数学家是不一样的，所以在数学领域我们所做的东西跟哲学领域所做的东西会有很大的差异啊。那各位其实可以写下哲学的想法和数学的想法有什么不同，我是蛮建议各位这样，就是说你在写这四题的时候，一个从哲学的想法去想，然后一个从数学的想法去想，然后呢你说从数学来看这个哲学有什么问题，就会比较容易去破解它。 OK 好，那我们现在就真正来定义什么叫极限，极限的定义。极限是什么呢？如果在 S 趋近于 A， 我们现在所谓的极限是函数的极限，函数的极限值，在 S 趋近于 A 的时候呢， Fs 可以任意接近 B 的话，那我们就说 Fs 在趋近于 A 的时候极限为 B。 好，这个数学符号定义这样子， Limit S to A Fs 等于 B。 OK，那这一个符号就在定义极限这件事情，还没到微分哦。好，我们现在回过头来变得越来越简单，越来越简单，简单到一定程度你无法否认的时候，这时候真正严谨的数学就会开始。 OK， 好，现在先定义极限这个概念。所谓的任意接近是什么意思？就是对于任何一个多不管多小的值，我都存在另外一个值可以让你比它更接近。那我就说 OK， 这样就是任意接近。对于任何一个不管多小的值 Epsilon 或 Epsilon， 然后呢有存在一个 Delta， 使得呢0小于 S 减 A 的绝对值小于 Delta 的时候， Fs 减掉 B 会小于 Epsilon，这样我们就说它是任意接近，然后当它可以任意接近的时候，我们就认为说定义它的极限就是 B。 好，那所以你只要能够证明任意接近这件事情就可以了，然后也就是你要满足 Fs 减 B 减 Fs 减 B 要的绝对值要小于 Epsilon，找出这个 delta 条件，然后证明这个条件存在。这里各位一定会觉得这在讲什么鬼话，那问题是当我出习题的时候各位就不会觉得它是鬼话。好，来先来看一个例子，请证明 limit s 趋近于 2s 等于 4。 说这不是废话吗？ S 是 2,2 S 当然是4啊，可是现在不是哦，它前面是加 limit S 趋近于2，你怎么证明这件事？ OK， 你要回到什么叫做极限这定义上面。好，你要对任何一个 Epsilon 大于0我都可以找到一个 Delta， 什么意思呢？对于任何 Epsilon 大于零，我都只可以找到一个 delta。假如我取这个 delta 是二分之一 Epsilon， 那 s 减二小于 delta， 也就是 s 减二小于二分之一 Epsilon 的情况之下，二 s 减四就等于二乘以 s 减二，它会小于等于二绝对值 s 减二。那二绝对值 s 减二呢，它会小于二 delta， 对。只要 delta 呢小于二分之一 Epsilon， 那它就2 delta 就小于 2乘以二分之一 Epsilon， 所以它就小于 Epsilon。 所以对任何一个 Epsilon 而言我都可以找到这样的 delta， 以这个例子就是二分之一 Epsilon， 对吧？以这个例子 delta 就是二分之一 Epsilon， 我只要 delta 是二分之一 Epsilon， 那任何比 delta 更小的值带进去它都会符合小于 Epsilon 这个条件。
所以 limit s 趋近于二，二 s 等于四，就证明完毕。好，这样子各位可能会没有感觉啊，所以再做一个例子，如果我说 s 趋近于四，二分之一 s， 他说二分之四当然是二啊，可是怎么证明这个极限是呢？对于任何 Emerson 而言，我们都可以找到一个 delta。如果 我把这个 delta 取就是 Emerson 的话，那它 s 减四小于 delta 的情况之下，二分之一 s 减二就等于二分之一括号 s 减四哈。那二分之一括号 s 减四把二分之一提出来，那就是二分之一 s 减四哈。这个小于等于的式子会成立的。然后呢，如果delta 就是 Emerson， 所以它小于二分之一 delta， 那 delta 就是 Emerson， 所以它就等于二分之一 Emerson， 二分之一 Emerson 当然比 Emerson 还要小，对不对？所以我们就证明了二分之一 s 减二会小 Emerson， 如果它满足那个 delta 条件，满足这个 delta 条件，所以我们就证明完成 limit s 趋近于四，二分之一 s 等于二。这个吗 ？Emerson， 啊、这里已经规定了，对于任何 Emerson 大于零、其实应该不上，对于任何 Emerson 大于零 ，OK， 所以它不能取复数，任何 Emerson 一定要大于零了 ，OK， 了解吧？好，所以现在今天的习题，请你证明。limit s 趋近于三，三 s 等于九，够简单吧？但是要用这种做法。好，第三题，今天第三例习题。好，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下课了。